好，现在开始第十二集。第十二集呢，标题是“监狱需要杀人，监狱需要放人”。这个时候呢，已经文化大革命已经开始了好几年了，这是1966年开始。我非常兴奋，我为什么非常兴奋呢？因为那个时候报纸啊开始批判什么三家村啊、四家店啊、什么吴晗啊、邓驼啊这些，那些东西啊我是非常新鲜。我倒不是说他那个批判文章海瑞罢官什么什么的，我是觉得在这些文章里面我看到了那些毒草电影批判的电影，我特别喜欢，我就去看那些他批判的毒草，他批判的有毒的什么早春二月啊、舞台姐妹啊，那我都喜欢去看。但是呢我又没有什么时间去看报，那个我们也不是整个中队就有一个报框，那个报纸呢就在那个就竖在那个地方。那我吃饭的时候呢，我就把王大琴叫到一起，跟王大琴在那里，他就站在旁边，就在那里这个手舞足蹈的，东看一下西看一下。我呢就在那里看那些，特别是那些批判的文章，文章里面被批判的东西，我特别有兴趣，我还从来没有看到过。你说什么三家村啊，里面有个落下及时地，有个人就吊住了那个桥，拼命的叫救命，结果说你跳下来，下面就是地，根本就不需要救命啊，很多很有趣的东西。那么。但是王大琴我就没有想到这个神经病他的脑子有时候是清醒的，他在那个地方好像根本就没有认真看，他讲的话就说明他一下就看进去了，而且他就做出判断，说这个是在搞白色恐怖，吴斌抄家呀，要批斗啊，他说这个是搞白色恐怖。哎呀，我觉得说的话很令我惊吓，但是又很准，说的一针见血的，就是这就是我的矛盾面。一方面我又觉得，哎呀，这些东西好对哦，毛泽东思想啊，好，战无不胜哦。另外一方面，听到这样的东西，我又觉得很有道理。这个神经病其实不一定就真的随时随地都神，但是神经病是真的。好了，他看到那个什么山中鱼四无限，这搞这个绝对化了，这是办不到的。哎呀。我从来没有听到过这样的观点，要知道那个时候是1960几年了，接近1970年那些时候了，所以他的这些东西，我从内心里面，我觉得他很多时候我还是清醒的，而且脑子极其敏捷，他那个眼睛根本不像我在这盯住看，我端着一个饭，一面在那里吃，一面看，他还在那里吊儿郎当的。有一次我问他，我唱歌给他听，那个跑马溜溜的山上唱给他听，我说你知道这个歌是什么歌吗？康定情歌。他尖着嗓子，他一下就出来了。那么在对于这个文化大革命，我们也知道外面就经常有宽严大会，就是宽的从宽处理的那些啊，顽固不化的啊，跟政府敌对，坚持与人民为敌的那种，就是从严。好了，监狱里面也开始搞宽严大会，就像在外面搞宽严大会一样。那么，我们监狱里面有一个叫玉允秀的年轻女孩子，头发很黑，眼珠很黑。穿的衣服从来都是黑颜色，黑裤子都是黑的。有时候我就问他是我们小组的反革命，这个书写反动标语，判了10年徒刑。我说玉允秀，你这么年轻，你为什么全部穿黑颜色啊？当然是黑颜色咯，黑帮不穿黑颜色，穿什么颜色？他是什么一个情况呢？就是他写了一个大字报。就是一个本子这么大，一个小的，一个两个巴掌这么大的，
他就写了一个打倒毛主席，打倒林彪，他就贴在他那个院子里面。好了，他说他就跟着其他的，大家都觉得很惊讶，怎么这个地方出了一个反彪。他说他也装作很惊讶的样子，混在大家一起去看那个写的反彪。但是后来呢，他就跟他的同学讲，他说这是他写的。他因为不满意学校里面出来以后就搞这个文化大革命，然后又没有书读了，他就不，他心里面不满意。后来他的同学说，你是个共青团员，你还做这样的事儿，你应该向主动去自首，去得到争取宽大处理。结果呢，宽大处理还是判了他10年徒刑。他的家庭出身是很好，那么他就是个宽大的这个样板了。就到我们队上，他的爸爸和妈妈到队里面，他马上宣布提前释放，就把行李啊打好了，跟着爸爸妈妈走了。爸爸穿着草鞋，完全是一个农民的样子。那么这就是我们3队的这个宽的样板，是玉领袖。那么监狱里面的也开监狱里面的大会，批斗啊等等，也要有从严的样板。他既要找宽的样板，也要找严的样板。那么在我们队上呢，严的样板，因为宽的样板玉领袖已经放走了，就需要有一个严的样板。这个严的样板呢，本来是朱玉莲。这个朱玉莲，我63年到劳改队的时候，他已经关小监了，一直关了很多年，他都在小监。我只听到那些老犯告诉我呢，他是反革命，因为他长期以来就是胡说八道，就是乱说话，那么就把他关到小监去了。有一次呢，就把朱玉莲放出来，就说你的丈夫来探监了，来看你来了。所以呢，他皮肤很白，岁数头发已经花白了，可能有50岁上下。他走出来一看，看到他的丈夫他蹲在那个地方，他走过去就给他几巴掌，就打他，你那个龟儿子，你这副样子像个乌龟，你蹲在这个地上，因为他觉得你一个人嘛，站着直直的像个人样子嘛，你蹲在那个地方像个什么样子嘛，粗鲁的那种卑躬屈节的样子，他就给他几个耳光，打就跑回去了，他不见他。那么从此以后呢，那个她老公也再也没有来看她。好了，那一天呢，那个李恒邦就是我前面说的，我们中国人民解放军是用酒精锻炼过来的，战无不胜的中国人民解放军，人民的钢铁长城，就是他。他呢，在专门照顾小监房的那些几个反改造。那么那天呢，他就跟我说，这个李恒邦拿了一封信从队部，他说这是他丈夫给他写的信，叫他你去读给朱玉莲听，你假如拿给他，他就撕了，扔到厕所里面了，你去读给他听。好了，那我就走到朱玉莲那个小间房，那个他的那个房间，我把封门洞打开，朱玉莲，你老公给你来信了，我给你读。他就把手从那个封门洞伸出来要抓他的信，给我。那我就不敢给他，我就往后面退，因为已经打了招呼了嘛，我要是给了他，他把他撕了，那他老公是要帮助他改造思想的，我让我拿给他了，那队长会批评我，所以我就不给他。他就说看人私信挖母摘手，看人家的私信挖母，就是挖掉眼睛摘手。哎，他这个话倒是说的还是很对哦，但是我不敢给他，所以我就往后面退。好了，这么就很多的人就围过来看稀奇。哎呀，我们犯人最喜欢看稀奇了，因为我们的生活实在是太平淡，太没有内容。一吵架，大家就围起来了，生怕那个架吵得不激烈，生怕那个架收藏得太快。我们就喜欢这样，我们就觉得很高兴啊，好像看电影啊，看舞台剧啊，那生活里面又多了一个内容。所以很多人围过来，好。
我的地位在往后退，结果我看他用那个饭，他的饭碗舀了一碗粪，从那个里面拖出来，哎呀，我一躲就正好躲过了那个专注，哎呦，有的人就被他扫了，哎呀，我才知道这个朱玉莲还很有一点个性。你不要看他平常，本来他是作为我们三中队的盐的样板，是要拿出去枪毙的，当然他的这一点事儿是不够资格枪毙的。那天李恒邦把我叫来，快点快点，齐向真去记录一下那个朱玉莲骂毛主席。哎呀，那个时候谁敢骂毛主席啊，文革期间那简直就是独步一时的神啊，你谁都可以骂，你就是不能骂毛主席。但是他骂得很不精彩，他骂都是骂，骂不出个内容来。他就是拿一个东西把毛泽东，把还不说的毛主席，他说毛主席，他说的是毛主席，他把一个东西背至毛主席，怀至毛主席，弯毛主席，睡刚毛主席，他就是用一个东西跟毛主席的联系起来，那当然是大不敬，但是他并没有说出个别的什么所以然来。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本能的注意到朱玉莲是作为三队的盐的样板，因为南办已经在开批斗会了，南办的哪一个那么加刑了很严重的那些东西，南办里面的人反革命，他们比女犯有思想，女犯就好像是一把钢灰，那个钢灰里面长不出草来，就这个意思。没有人，我算个知识分子了，我都没有思想，还不要说这个其他的人。所以南犯中队，我曾经提到过一个南犯，名字我记不得了，他就说了，写了一个什么话，说了一个七千万党棍，搅得周天寒彻。好了，结果呢，就说他有个反革命集团，哦，就是跟谁说过一点话，跟谁比较接近，就成了一个反革命集团。他是自杀的，但是在女犯当中，这些事儿是不可能发生的。好了，就在这个时候，进来了一个新犯人，叫熊新珍。我前面已经讲过了，这个熊新珍，他是我们小组的。其实这个人。这个女人，那个女犯呢，善良的不得了，我现在都记得她四十出头，她的那个说话柔声柔气的啊，从来也帮犯人说话，从来不会，她谁都是好的，就是一个人坏，那就是毛主席坏，谁都好，什么刘主席也好，林副主席也好，八三四幺部队也好，什么什么工农兵学商都好，就一个人不好，那就是毛主席。这个他进来了之后，他呢心地之善良，每一次我们到南办中队去开会或者看电影，我们他们就说，哎，小陈，你喊你们小组的熊先生跑到南办中队去了，哎呀，我就要把他吆喝回来啊，他怎么跑到南办中队去了？结果呢，他是去捡烟屁股。那个男犯他不像女犯，女犯中队，女犯呢他吃了剩一点点，他把几个那个烟屁股弄在一起又吃，女犯中队是一个烟屁股都没有的。但是男犯中队的他吃烟的抽烟的人，他地上总是可以捡到好些那个烟屁股。但是熊新珍本人是不抽烟的，他是去，我前面讲了，他就是拿毛主席语录去塞耗子洞、老鼠洞，他说大小正好塞那个洞，结果去垫付他的时候呢，他又敷了一身打倒毛主席，判了十年徒刑。好了，这个时候呢，我就把他叫回来，把他弄回来，拼命的骂他，我说你在那里捡烟屁股，跟我们三中女这个三中队的女犯丢脸。哎呀，他说，哎，齐家珍儿，你看嘛，穆光珍儿也抽烟，李树辉也抽烟，他们都没得钱的，他们都没得人送钱来，说我是帮他们捡，
然后他一看，你看吧，现在耳边还有那么多，他都很遗憾他没有捡，没有捡到其他的，还有那个烟屁股在那个地上，他就是极善良。后来就是因为要他跟毛主席请罪，他跟谁都请罪，那个毛主席的像在这个方向，把他怎么弄？你把他头非要搬过来对准毛主席像，他的头他就是一定不弯下去，他要是弯下去了之后，他的身体一定要转过去，他绝对不对着毛主席的像去低头，准准拿来给他砸，砸了以后要他对着毛主席像，对着毛主席像低头，他非要转过去，还是你给他把他手那个笋子。我是第一次是在文革当中三队开始砸人，我才知道有人居然那么会用一根笋子中间打了一个结，然后把它弄在这个背后，然后把人弄成了一个反弓形，那个手扎起来吊到尽可能的吊高，我才知道人类是可以用一根笋子入子的来折磨一个人。而熊心真，你就是给他砸的汗水，这个大汗如雨，他都不会对着毛主席去低头的。他哪怕昏了，有一次人都要晕了，倒在地上，他就是不跟毛主席低头。他就说嘛，我前面也说了，他每次都是这么说：我要当反革命死，我要当死反革命。他说打倒毛主席，坚决大道。哎呀，我想你本身这一句已经很厉害了。我就不给他写坚决打倒，念给他听的时候，哎呀，铁子，你把哪个十个字跟我添上去，坚决打倒。好了，为了这个事情，我跟他私下里在小间房，因为我去跟他做记录嘛，有点什么都叫我去做记录。那我有时候就故意这么说，哎，熊先生，你不想活的时候，你想吃黄养花生米，吃洋花生米就是子弹，你不想活了。啊，你想吃洋子弹呢、啊、怎么的，其实就是在提醒他你不能继续这样下去了。但是他说，哎呀，许家珍，我不得死。我说你怎么晓得你不得死啊，洋花生不认人，就是这个子弹不认人。他说我晓得我不得死，那我就一定要他说为什么你觉得你不会死。他就说他做过一个实验，他拿两个广杆，就是藤子，一个代表共产党，一个代表国民党，他把它放在那个地方，同时买来的两个藤子，代表共产党的那个藤子烂了，所以他坚信共产党要垮台，代表国民党的那个藤子没有烂，他就在两个藤子的上面建立了他的信仰。他完全不知道这个，他不认什么字的嘛。我不是说蒋介石那个蒋字，我帮他写，我在写他检查说蒋介石来了，吃代号，穿代号，刷代号。然后他说，哎呀，齐家珍你好聪明哦，蒋字你都写得成那个复杂。那他就是一个完全一个无知的没有什么文化的人，外面文革枪毙人，那个布告一拿出来，那个名字上打了一个大叉叉，那这个人就是要枪毙立即执行的。他从来他你讲给他听他都不听，他不相信，他就相信他的两个广杆，他认为共产党一定要垮，这个国民党要回来了，所以他不会死。而且他在监房里面除了骂毛主席，除了说蒋介石好，蒋主席好之外，他还要说许家珍文革年轻，判别个13年，把他放了。那个范云轩啥子嘛，他农民判15年判给你，把他放了。他就在那里不断的放这个放那个，我们在外面听的是胆战心惊的，因为呢，毛主席说没有无缘无故的爱，没有无缘无故的恨。你今天说要放许家珍，那肯定认为齐家珍跟你两个有什么勾结，不然的话你为什么要喜欢我呢？那你这个就是一种阶级感情嘛，反革命的阶级感情嘛。他在那里其实我知道他的心是极其善良的，但
是因为很快很快，他的这一切远远的超过了朱玉莲活下来了。当时呢，还有一个叫黄玉莲的，这个反革命判了18年，他的恶童特别宽，大概岁数也差不多有50岁了。他就天天喊，他们两个是隔壁，熊先生在这一间，他在这一间，一墙之隔，他就开始天天喊毛主席万岁。好了，你知道这个黄玉莲他这个反革命18年怎么来的吗？肯定他是举着红旗反红旗嘛，他肯定是反华正说，他其实是反毛主席，但是他天天喊毛主席万岁。他一喊毛主席万岁，熊先生就打倒毛主席。好了，这边毛主席万岁，打倒毛主席。这个黄玉莲在无形当中就把熊先生的案子更进一步的推向严峻了。100个犯人加上50个就业员，我们要上厕所了，结果就是那个山坡叫我们就地解决，那解放军弄来就好像弄了一个裤子，要我们越哭越紧，就在我们隔我们一尺把一尺半这样的距离看着我们拉尿，就是在转移的那个我们从重庆扫，从城市里面扫地到垫江，但是我们整个的这些人里面有一个人没有跟我们一起调到这个垫江，这个人就留下了，就是熊新珍。熊新珍就留在了这个，就把他送到看守所去了，那就重新判决。当他们提前释放我的时候，就把我从垫江又调回到了四川省第二监狱。好了，那个时候整个我们三队已经人去楼空了，队部也是空的，所以呢，我那个晚上就住在队部。我一走上那个地方，我一看那个房间里面是熊新珍，窗外有一个警卫端着枪对着他。他还不知道自己是怎么一回事儿，他还很温柔地叫了一声齐家珍儿。哎呀，我一下，因为我是提前释放，熊新珍那就肯定，因为监狱里面需要要放人，那就是放我，需要杀人就是杀熊新珍，当然还有男犯，但是他还在这个死期临近，他还不知道自己是怎么一回事。好了，当天晚上那个队长他跟我说，他说你晓得啥，熊新珍是怎么一回事，你睡觉要警惕一点，一旦发生了什么情况你要及时汇报。我想他那个解放军端着枪换班站岗的守住他，还需要我干什么。好了，第二天早上这个队长就把我带到就业队，实际上呢就是犯人的行李铺盖换了一个地方，就是换汤不换药，你照样的每天晚上2个小时政治学习，白天就是那些还是那些各种各样的他分配给你的劳动，还是在公安局的控制之下。那么队长呢就把我带到就业队去打了一点稀饭，还有一些那个咸菜，又到4中队，就是我们以前在的，去拿了犯人的一罐饭，倒了一点豆瓣酱，这是给熊新珍的，这是从4中队犯人中队拿到的，而我手上的粥和咸菜是从就业队来的。好了，我拿给他带给他说，他还拐一拐肩膀，他说，哎呀，我要吃你那种。啊，我就望了一下队长，队长说吃你的，你吃你的罐罐饭。他结果说，他就吃了一点点，就倒到那个外面让麻雀来吃了。好了，吃了早饭之后，就起来在那里帮他收拾一下行李。好了，我就帮他收拾行李，我收拾到有一双劳改布鞋，他说起来在那把那个摔了，回去魏队长还要穿哪个孩子啊？你说这个熊医生无知愚蠢到什么地步？
他就说那个劳改鞋他不要了，他认为现在是放他回家，他说这个劳改鞋带回家里去干什么。哎呀，我心里面真的我很想骂他一句，你这个狗东西，死期到了你还不知道。当然我不能做，我不能这样做。好了，后来在宽严大会上，这个熊新珍和其他一些男伴在那个主席台的前面都绑起来，在他的牌子上打了一个叉叉，他也不知道打这个叉叉是什么意思。好，那么我呢就提前释放，然后熊新珍在宣布他死刑立即执行的时候，他站在很靠右的那个角落，这个时候他呕吐了，也就是说他这个时候才知道我们四川人说的锅儿是铁打的，这个锅子啊是铁打的，不是泥做的，不是软的，硬碰硬的。后来他就给枪毙了。那么这个熊新珍在我的同时宣布我提前释放，本来我应该非常快高兴，因为他们在宣布我提前释放的时候，那个王连辉又是这个干部，他到店家把我带宣布政府提前释放你，把我从店家带回来，而且在宣布我提前释放的时候还说不给你戴帽子。那个时候可以说十个有九个半反革命，放出来之后还继续戴反革命帽子，那是不知道哪一天你才能截掉，而我受到的待遇那是特别好。那么为什么他们会选到了我来做放人呢？我跟玉隐秀的情况他很不相同啊，他的出身好啊，他的刑期只是重判，他本身是投自己投案的，那么这些原因。那么为什么又选到了我来提前释放呢？他们需要放人，当时前面已经放了好多批人了，南犯中队他们的怪话很多，他们说哎呀，那政府放人放的都是刑事犯，还有就是反革命犯，也是出身好的，刑期短的，家里住在乡下的，都是这样的。因此呢，夏玉清夏监狱长在大会上着报告批判那些男犯里面的怪话，说什么啊怎么怎么，他们觉得我是最好的，因为我家住在城里面，我是反革命，我的刑期长，这些条件都正好集中起来反驳了南犯中队的那些怪话。当然我确实是脑子洗得很干净，而且表现得非常好，劳动也是非常积极，也是用毛泽东思想的显微镜照妖镜，战无不胜的毛泽东思想批判人，我从来不打人。但是有一次我差一点被其他的人说我打人，差一点给打砸，那就是在店家，那些人觉得这个齐家珍在省儿间那么红啊，那么受宠，所以到了店家就想把我弄一下。那个黄玉莲在店家呢继续在小间房，那一天呢是我在管了，那我就去把门打开让他去倒马桶，大概跳一跳的，你那个红毛犯人，你那个红毛犯人，你还是要倒霉了。他说我这个红毛犯人要倒霉了，我也没有想到别的什么。那么原来是他这个小间房的前面王队长，这个王队长农村的队长很厉害的哦。有一次这个有一个年轻男犯在听大报告的时候打瞌睡，他一个水果刀一刀插到他的屁股上，这个王队长，然后他就召集了一些贫下中农出身的家庭出身好的人来开会，开会当中呢，好了，这些人就说齐家珍啊怎么怎么的，哎，所以这个黄玉莲，哦，那个黄玉莲呢在监房里面听到了，所以他在跟我通风报信，他就说你要倒霉了，你要倒霉了。好了，那一天呢，他们有人就叫，嘿，齐家珍，齐家珍，你们小组你逮回来，
跟那个杨菊芬打起架来了，快点去拉。那我就赶快跑去，就把两个人隔开。其实我跑去的时候呢，那个厨房里面做饭的那个夏仁兰，两个人打一个，打杨菊芬。那其实我也不喜欢那个杨菊芬，但是两个人打一个人打架总是不对，所以我就在中间想办法把他们分开。结果呢，他们就说齐家珍三个人打杨菊芬一个人，哎呦，就把李队长气得很厉害。李队长，你们重庆来个得了了，因为重庆去的女犯呢，长得比乡下女人好看，身材也好一些，但是他们说这些那个垫江的劳改劳教的啊，还有那些就业的那些女犯很讨厌重庆去的，就是说重庆去的女犯是什么泡辣椒，就灯笼辣椒大不辣没有用，她能挑个一两百斤上坡下坡没事儿，我们挑不来，你上坡下坡那个单挑没办法。还有呢，他那个山路非常非常的难走，还有呢，我们下班之前每个人要隔一背兜牛草。那一天我看到了那一方地，哎呦，那个青草长得好长啊，好高啊，我隔了很多，大概有十斤以上，我就要上坡的时候，我就要把前面两个手放在地上爬着走了，因为那就十来，稍微比平常重一点，就十五斤没。也就是这样了，但重庆去的女的不行的，担东西背东西都不行，所以呢，这个在那个地方的那个李队长就觉得我们重庆来的犯人三个人打一个人实在太过分了，他气得要命，就把我们三个人站在那个一个泥土做的一个台子上，然后就说你们自己来检讨，三个人打一个人。好了，那问到这个，那戴博兰他承认打，夏仁兰也承认打，我说我真的没有打。好了，下面就分了两拨人，哎呀，我真的这一生我觉得有这么一种体验，你就看了两拨人，我就好像在看那个打乒乓一样，这边说齐家珍打了，齐家珍打了，好了，那边说齐家珍没有打，齐家珍没有打，他从来不打人。李队长，你去问十二间的干部，齐家珍从来不打人。这边说打了，这边说没有打，分成两拨。好了，我也不说话，我就在这里看。队长就叫人从厨房里面拿了三根长绳子，就是我们三个人全部都要挨砸那个。我当时心里想，砸就砸就砸，我这辈子没有体会过大砸的滋味，我今天倒是想体会一下。好了，最后那个。突然一下一个哑巴从他跑上台来，这个哑巴我根本不认识，我到监狱里面来他已经早就满刑了，我认都不认识他，这个哑巴跑来赶快就在那里比，他就说这个人没有打人，这两个打了人，他在那里捂了个半天。哦，这个李队长就觉得诶，这我心里我当然我心里面很震惊，而且我想挨砸，我想体会，我这个脑子有时候是有点滑稽了。好了，我的另外一个你跟我一起，这个女的叫段淑珍，她在劳改队里面追求我，像一个把我当一个男人追求。哦，我这辈子第一个热烈追求的是一个女的。好了，她一下正在端水要回去，她听说齐家珍要挨砸了，那不行，她把水一放就跑到这个台上来了。哎，李队长，齐家珍从来不打人。好，下面说他是齐家珍的小圈，所谓小圈就是好朋友，但是他们不知道内幕，他简直把我当一个男人在追求，当一个男人在监视，吃醋的不得了。所以，哎呀，我心想，谁要你来跟我说这些？我不稀罕你，我话是没有说出来，心里面很不愿意他像这样说。好了，那个李队长觉得这个里面有点。因为下面也是闹得很厉害嘛，他就说齐家珍，你好好的诚实的说，你打了他没有？我说我诚实的说，我没有打他，我是要把他们分开。好，你想去，好生反省。我心里想，我因为打人，我反省什么？当然这是他们的职业语言。好了，那一天晚上哦，那个夏仁兰和那个
黛布朗给扎的叫，我们在学习，听到在坡上两个人叫这个哎呦连天的，哎呀，我想幸好幸好，我给李队长放下来了，不然的话我也要像他们一样这么窝火连天的叫话，而且每一个两个人屎尿都流出来了，所以我才知道这个东西是有这么有这么厉害。好了，那么我作为宽的样板，熊新真是我们小组的，他是作为严的样板，把我们放在同一天，因此我的释放的那一天就是他枪毙的那一天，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那天我应该非常非常的开心，但是我觉得我人完完全全是晕的，我是怎么样走到那个前面去拿了一张提前释放的纸，我后来又怎么样去拿行李去搬到那个江淑梅的房间，跟她住一个房间，我都记不得了，完全像踩在海绵里面，就轻一脚重一脚的，这个整个人是晕的，因此在我后来的很多的时候，我说到我提前释放，我就会想起熊新真。那么我是不是因为检举熊新真有功而得到了释放呢？这个看起来现象是这样，但是这个不是事实，因为熊新真他在后来的时间里面，他一步一步就非要坚信他的两个广干的这个信仰，他完全不听劝，其他的人也没有办法阻止他，他最后这个走被枪毙了，他没有孩子，当然后来我相信他是给平反，但是平反了又怎么样呢？好了，这个文化大革命开始之后，我们女中队死了一个熊新真，还有一个穆光真，我说过了，他58年的时候去自杀，跳河自杀，结果他很懒惰，他的衣服从来不扣，他的衣服冬天的棉袄像两块板油，油逛逛的，他在改造七年，他都没有洗过一次，没有换过一次，扣子他都懒得扣，结果他那次就是给人救下来，他那个衣服这么一撒开，像个救生衣一样把他救起来，看到口袋里面放了一张条子，写着刘少奇说妇女半边天，妇女翻身解放了，我这个妇女就没有解放，结果判了8年进来了。他等熊强走的时候，到台湾去之前叫他守寒窑18年，他守满18年，他一天都不再守了，他就反感了，进到小间房他装疯，我知道有的时候我把封门都打开，我说因为那个队长给了他一个那个左队长师傅长给他发了一条短裤，我把短裤给他扔进去，还想不想穿第二条，这些都是在提醒他。他看了一下，他在自己折磨自己，吃饭他不好好吃，这个把冬天了，他把那个棉被里面的那个棉穗都把它一块一块的撕出来扔到那个马桶里面，最后他冬天盖一个夹被，好冷哦，在那里打抖。好了，这最后把它拿出来批斗了，这些人就拼命打他，我就说我觉得队长应该制止你批判他嘛，那最后就说他态度不端正，要把他捆起来然后吊在那个篮球架的那个横档上，等到把他解下来的时候，他的头蹦一下撞在那个四人四线的那个篮球架上，他都没有一种本能的保护性的反射，第二天又弄出来斗。好了，第三天这个我看他已经气息奄奄了，我就问段淑珍，当时就是那个追求我的那个段淑珍，他在看小间房，我就问他，我说
我说他吃饭了没有，他说都没有吃，都是就放进去又照样拿出来。我说那你能不能请队长批准你喂他吃啊？他说队长说关他尿，管他的，不管他。好了，那天下午那个樊宇轩跑进来借那个扳手，就是那个搬那个螺丝的那个扳手。好了，我说你拿这个干什么？因为我那时候在修缝纫机，缝纫机的脚架呀这些都需要扳手，那我就给了他一个，我自己也拿一个。因为我问他，他说要跟吴光真下脚镣，因为吴光真他已经手铐脚镣脚镣戴上了。那我觉得早就应该这样了，他吃东西都没办法吃，你还给他铐住。这个实在太过分了。那么我就跟着樊玉轩一起走进去。樊玉轩他在那里车那个螺丝。我呢比他做的慢。他把那个螺丝扭开之后呢，就把那个穆光真的脚从那个架子里面那个窟里面拿出来，蹦一下扔在那个楼板上。我心里想，你可不可以轻一点，他难道不痛吗？我心里面，但是这些都是反改造语言，我不能说出来。那么当我把他拿脚出来的时候，我发现那个袜子是潮湿的。那我就跟他说，哎呀，我说他的袜子是潮的，我们能不能给他换一双？因为我以为送医院。他说还换啥子，湿都湿了。那穆光真，这也就是我们文革当中一个枪毙了。一个穆光真死在这个批斗之中，当然他自己我看他也不想活了。那么南犯呢，在文革当中寄刀的有一个叫张赞松，张赞松呢他是个就业队了，已经早就满刑了。那我经常看到这个人，为什么呢？我们早上出去上班的时候呢，他们就业队有个五六个人一排，都是破破烂烂的，掰的掰，瞎的瞎，老的老，就往那个砖瓦厂去。砖瓦厂需要采泥，就是把那些泥加一点那些泥土加水之后，想办法人就在这踩高一脚低一脚较高，就用这些人力来把它踩得很软很柔，然后呢再去打砖。这个张赞松呢就是做这个劳动，所以我就看到这些叫花子一串去上班了，去采泥去了。他呢判了死刑立即执行。他的罪状是什么呢？就是他在扇子上写了一首诗，这首诗不是他的发明，这是四川人的打油诗。四川人喜欢在扇子上啊写这几句话，我都知道。六月天气热，扇子借不得，有钱买一把，无钱等它热。这个张赞松呢，他的扇子上写的什么呢？他扇子上写的，一扇就有风，骑马过江东，问君何处去，寻找自由风。就跟我刚才说的那个六月天气热，扇子借不得，有钱买一把，无钱等它热一样的，就是都是在社会上广泛流传的。他选了一个这个，但是因为是文革嘛，大家非常的有联想的才能天才，就说骑马过江东，江东是哪里？那就是台湾啊，是不是？寻求自由风，那你就是对社会主义不满了，你认为社会主义不自由，你要到台湾去，要去寻求自由，那就是想变天。这是他的一个罪状。还有一个呢，他私下里给别人说，哎呀，毛泽东选举我看了，因为那个时候就是中国最大销量就是毛泽东选集试卷，瞎子也买试卷，所以呢他说我看了这个毛泽东选集，这个上面啊就是一个字，杀。就这样
张岱松就是这样枪毙的。枪毙的时候怕他呼反动口号，把他的舌头拿绳子这个从这个嘴这个地方，然后拿颈子缠了之后弄出去。枪毙的时候他的整个脸都已经变成紫色，因为他没办法呼吸嘛，怕他这个。所以呢这个文革的在监狱里面他要这个找要杀人，那么杀人就张赞松是第一个男犯，第二个叫江开华，他实际上是抗美援朝回来的一个志愿军，是党员是干部，但是呢他后来他对共产党不满，说他是颓化变质干部，说他是贫下中农的死敌，是他什么什么，后来就把他关到小监房去。他呢就那个时候文革的时候的报纸上面每一个张报纸的第一版的右上角是毛主席的像和毛主席语录。他呢在小监房里面每天给他改造思想，送一份重庆日报给他，他就把那个毛主席的像的眼睛抠掉，就这么抠了四五十个这个毛主席像的眼睛就枪毙。所以在文化大革命当中，这个监狱里面是这个严的对象呢，就是要杀人。这个男犯里面最早，后来又不断，但是我因为不认识那些男犯，啊，有加刑的，十年八年的，啊，也有枪毙的，女犯呢，就死了这么两个。我呢，就是家庭出身不好，又是反革命，刑期又长，又是住在城里面，那么就把我放出来了。就把我提前释放，提前释放之后呢，我去跟父亲见过一次面。我跟父亲见面呢，带了一支红颜色的笔，给了他一本红颜色红的封面的日记本，要鼓励他呢要好好学习毛主席思想，改造自己的反动本质。他觉得自己过去又不贪污，又不腐化，又全心全意的为祖国服务，为老百姓为祖国立功，为老百姓服务。你这些你爱的国是国民党的国，你是人民的敌人，你是慕世事的这种虚伪。我就跟父亲写信，你又把他痛骂了一顿。那么现在我看到这些东西，我觉得自己很可笑，但是那个时候还倒是诚心诚意的，信的上面都是毛主席的最高指示，信里面很多都是毛主席的这个，都是毛主席的语录啊，应用来批判他。那么我觉得我到了就业队，我得到了一个男就业员父亲般的爱，他叫郑可达。就说父亲关在监狱里面，他对我怎么样怎么样，我都已经觉得很遥远了，已经在感受上已经是很淡薄了。但是我到了就业队呢，这个郑可达有五十多岁，这个长得很长一副那个佛像。据说呢他是个特务，要暗杀周恩来，后来判了无期徒刑，无期徒刑变成有期，然后呢放出来。那他对我非常非常的关照。晚上学习我们还是两个小时学习，学习要完了。哦，学习结束了，有的男救援找我讲话，他就会走过来。你有什么话明天再讲，齐家珍需要休息。你回去，他就看着我回到我的寝室。在一次发言当中，他说齐家珍释放了他，使我想起我也有一个家在成都，
我也有一个女儿，跟她差不多大，我释放一两年了，我从来没有想过我应该回去看他们。齐家珍使我有这个决心，要请探亲假回去看我的妻子，看我的女儿。哎呀，我现在说到这里我都觉得非常非常的想哭，因为正常的人关得太久了，他们面临的一种死亡，不是肉体的死亡，而是心灵的死亡。郑可大就是一个例子。你想，他坐了一二十年的监狱，他的老婆没有离婚，在那里等他，他的女儿在那里等他，他居然没有想起自己可以回去探亲了，直到齐家珍来到这个祖上。所以他为什么对我非常非常的关照。有一次他听到一些谣言，他到走到我的面前，他拍桌子很响，你搞些什么，但是那些人乱编我的故事。因为七个就业员女的，六个都是有准了，都是有老公的，就我一个人是单身。哎呦，我编的故事支离起于，他以为是真的，他对我发脾气。哎呦，我哭得伤心的不得了哦，因为其他人说什么我不在乎，他好像是个父亲这样，他都相信了。哎呦，他就把他的口袋里面的手绢，那就是一种派头哦，关了一二十年，他用手绢的派头都没有改掉，他把手绢拿出来叫我擦泪，那就是一种人性的、心灵的、灵魂的复苏。还有一个张志峰的，十年监狱半革命，他吹一手的好笛子，是个小学的音乐老师，他你给他一个新歌，他一拿在手上马上就吹出来了，还不需要我们练过来练过去，你说多啦什么的，他马上就出来了。星期天他就坐在盘腿坐在他的床上，他的妻子守了他十年，给他寄来了一个同心结，用红丝线做的一个同心结，他给他退回去，说他的资产阶级思想太严重。你说这个心灵的死亡有多么恐怖，有多么的可怕。这个监狱的这种生活，是我说的是洗脑，那种日积月累的把你本来的东西掏得空空的，然后装进他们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的父亲他很幸运，他没有给他加刑，而且在我减刑之后，提前释放之后，夏雨清亲自找到我的父亲，因为他们知道我的父亲心里面是不服的。既然你说齐家珍的事儿一无所知，你为什么不放？那么这个时候夏雨清就说，他们也知道啊，这个齐尊州的心病就是他的女儿，现在把他的女儿提前释放了。所以夏雨清问齐尊州，我们放了你的女儿，你作何感想？我的父亲就说，他说人非草木，焉能无情，你们放了我的女儿，我当然是非常感谢的。好了，夏雨清就说，他说你也可以争取啊，你好好的表现，好好的改造，那我们也可以给你减刑啊。我的父亲一听，他就知道他们需要下楼，需要给他一个楼梯，他们就可以给你减一点刑吗？你就早一点回去吗？那么我父亲觉得既然你需要个楼梯，我可以早一点回去，那我当然就给你一个楼梯。所以呢，我的父亲也就很积极了，现在的他给母亲的信，给我的信，哦呦，那些语言之积极。但是我可以告诉大家，
齐家珍的提前释放，他的认罪是真的，他提前释放他的表现是真的，但是齐尊周的是假的，因为他对共产党的认识是一步一步加深的。我们看一下，他从1949年坚决留在大陆，他相信共产党那些歌不拿群众一针一线，他觉得这个政府一定很清廉，这个对于知识分子是既往不咎，量才如用，他觉得自己没有做任何的坏事，他可以有机会好好的为中国这个国家建设献力出力，为中国老百姓服务，这是他一生的追求。然后1951年1月那天晚上，我看了电影回去，我看到妈妈在哭，妈妈给我一个条子，我的父亲说全他们需要弄清楚我的过去，他们不很对我的过去不很了解，把我弄清楚了就可以更加的信用我，把历史交代清楚了更加信用我，抱着这样的态度。56年年底高级知识分子应聘，我的父亲充满了希望要应聘，结果58年823炮战跟台湾又把他抓进去，然后又是几改，一直到我这个事把他抓进去了，逮捕了，正式逮捕了他20个月看守所，他觉得在判他刑的头一分钟他还相信他们会把他放了，然后判了他15年徒刑，然后他想逃跑，然后他做小奸，然后他就去搞那个罪人改造思想的那个磨碳粉的工作，搞了10几年。好了，到了现在你把他的女儿放了，到了给他弄清楚了，宣布齐家珍的事你不知道，但是你思想反动，刑期维持原判，他决心过三关，第三关在无产阶级专政里面他过了，他觉得自己的精神支柱就是依靠他健健康康的活下来，现在你要他争取减刑，他说了很多很多恭维党的话，谢谢毛主席，谢谢共产党，不断磕头作揖的话，他就是想早一点回家减刑2年。我父亲减刑2年，这一次做了13年，全部前面的10年加起来23年，他也在本来的刑期的基础上提前2年回家了。他觉得回到家里面，哪怕是早一天能够见到妻子，见到5个孩子，都是他的幸福。好了，这一集就讲到这里。